挑，挑字共9筆。第一筆橫，第二筆豎勾，第三筆提，第四筆撇，第五筆點，第六筆提，第七筆豎彎勾，第八筆撇，第九筆點。左右列球。挑的字義，扁擔等兩頭掛着東西，用肩擔着。挑土。挑夫，舊時以給人挑貨物行李為業的人。挑的東西，挑擔。挖取，挑取材。量詞，用於成挑移的東西，一挑移百彩。選，揀，挑選。挑揀。挑剔。挑肥揀瘦。古銅條，條達。用杆子棍棒等的一頭舉起或支起，挑起簾子。用條狀物或有尖的東西撥開或弄出來，挑打。撥弄，引動，挑撥。挑動。挑頭。挑的詞性分類解釋。動詞。揀選。喻，挑選，挑剔，挑毛病。《紅樓夢》第102回，挑了個風清日暖的日子，帶了好幾個家人，手內持着器械到原踩看動靜。用肩擔物。喻，挑柴，肩挑，挑水。《水滸傳》第2回，鎖上前後門，挑了擔兒，跟在馬後。動詞。引動，舉起。喻，挑眉勒目。《紅樓夢》第81回，探春把杆子一挑，往地下一撩，卻是活冰的。用長形或尖形器具撥動。喻，挑火，挑刺，挑燈夜讀。唐白居易長恨歌，夕殿飛絲悄然，孤燈挑盡未成眠。一種刺繡針法。用針挑起經線畫，將線從下穿過。喻，挑花。《聊齋志異》卷4，辛14兩。曰：14兩近在閨中作什麼生？女低應曰：閒來只挑手。一種彈奏指法。手指反手回撥稱為挑。唐白居易琵琶行，輕攏萬仞沒復挑，初為霓裳後綠魔。搬弄，煽動。喻，挑撥，挑戰。文選，司馬遷。報任小卿書，垂吏虎口，橫挑胡，仰億萬之師。引誘，逗弄。喻，挑逗，挑弄。《聊齋志異》卷2，鳳陽士人，士人著事例者，屢以游詞相挑。通挑。名詞。一種書寫筆法。運筆向下，稍作停頓，向上提筆稍錯，扭鋒順勢挑出而收筆。